快船被淘汰了，而且是以这样一种非常窝囊的方式被淘汰。下半季的战绩狂追显得毫无意义，很多人都批评小卡打得软。其实小卡真的很冤枉，而且单就这一场，我们就能看出来，为什么哈登走后，小卡身边一个可靠的帮手都没有了。小卡本场得分不高，只有21分，很多球迷说他软，认为他没有进攻欲望，实际是被针对。其实勇士防小卡的策略很直接，挡拆就提前包夹，逼你出球和其他人打，这一条就基本废了卢指导让小卡呼叫挡拆的选项。一是莱昂纳德分球不是顶级，二是其他人处理球能力也有限，更多时候小卡只能选择1对1。也许是受解说影响，大家都认为莱昂纳德面对格林时不敢打，实际上格林只是第一层防线，小卡面框时协防人就已经站好位了，整个防守阵容都在朝向莱昂纳德。勇士祭出的绝对是顶级的防守应对策略，而且从小卡的角度来看，本场遭遇严防，被逼出了5次失误，3分6中1。他想要冲进内线，但对手重重设防的情况下，他分球给有明显机会的队友，并非缺乏欲望，也是勇士这种策略下的合理选择，只是队友中没有能影响局势的人。加兰和哈登都打控卫，看数据还很相似，但两人的差距还是挺大的。加兰的打法，尤其阵地战突破，需要依赖挡拆配合，但勇士的策略就是不给，逢挡必加，逼你出球，考验非持球点能力。这招与其说击中了加兰，不如说击中了泰伦卢。他的队伍就靠持球人决定进攻上限，其他人都靠位。哈登伤后损失了大量的速度与冲框能力，现在看真的是瘦死的骆驼比马大。他保有的能力依然是顶尖。这场传勇对决看得太明显，哈登相对加兰最大的优势就是1对1面框单打，科尔逢挡必加，就是逼着大家1对1。快船球迷如果有印象，应该记得上赛季收官传勇之间有一场定排名的大战，科尔的策略一模一样。彼时勇士还有巴特勒，远不是今天的残阵。当时就是满场的单打，各种1对1，最后库里36分，巴特勒30分，小卡33分，哈登39分，快船加时战胜勇士。当时哈登无论面对内线的换防，还是库里波杰，都能突到很深的位置，完全不叫挡拆。尤其是面对主防的穆迪，全场都突爆了，穆迪根本守不住第一道防线，这才是真正帮小卡解压。如今加兰面对复出不久的老库里都突不进去，基本没有改变防守的能力，对手的精力全在小卡身上。实际加兰的问题也只是一个表象，有人说霍福德、莫杰手感爆了，要照这么说，马瑟林的手感才是真正吃饺子，没他5记3分，快船早撑不住了。快船真正的问题还是泰伦卢的进攻调教能力非常有限，他太吃核心球员了。你看看科尔手里都是些什么人，除库里外就没什么能看的。科尔的确固执，但他也是真有能力。有球迷喜欢找教练员的临场指挥，在我看，科尔真正的价值还是场下为勇士建立起的防守原则和进攻逻辑。勇士的整体配合、角色球员进攻参与度、防守端纪律性，都是科尔调教的结果。明星球员，无论库里还是巴特勒，都是长在这些基本盘上的。有没有这些人打的都是同样风格的比赛，教练员意志体现得非常清晰。卢指导风格就很多样了，他的球队谁最厉害就是谁的体系，这就是所谓的球员型教练。我也分辨不出这到底是不是个中性词。看了小卡的赛后采访，显然夏天他与管理层之间要有推心置腹的对话，有些进程已经不可逆了，不如让莱纳德也化作这股趋势的助推剂。说小卡打完了在快船的最后一场比赛，个人认为很有可能。